随春风而来，让我们在金阳湖公园里寻觅春的诗意。在这里，色彩斑斓的花朵竞相开放，郁金香在微风中轻轻摇曳，仿佛在进行一场春日的交响曲。温暖的阳光洒落在这片花海上，漫步于此，静心观赏每一朵郁金香的独特之美，静静感受春日的生机。湖边，帆船缓缓划过水面，映出天空的蔚蓝，湖水无尽，湖风轻拂，将日光碎成一片片跳跃的光斑。在这里，人们找到了与自然和谐相处的平和。在这里，每个转角都能遇见春天的美好。